第1533集。厉害，就地取材啊。云霄佩服地看着叶浩轩。幸亏这一次带你这么个医生过来了，不然的话，我们还真的对这些东西束手无策。另外，明天派出一些小队，跟我去山上采药。我一个人带不了太多，最好开着一辆卡车去。你是要把整座山都采空吗？云霄不解地问道。采空了之后，这里的疫情就彻底地控制住了。叶浩轩笑道，我后续还有办法呢。行，你休息去吧，这儿交给我。云霄道，你过来，我有些事情还需要跟你谈谈。好。云霄点头，跟着叶浩轩来到了一个帐篷里边。叶浩轩坐下来，然后把白天在那里遇到的情况给云霄讲了一下。你的意思就是说，这里发生的事情跟三清世界有关？云霄沉默了一会儿。的确是有关，而且他留下来的东西就是卡迪德一直要找的东西，只要把这东西送到那片区域去，这件事情的危机就会解除了。听起来有些意思啊。云霄想了想。那你打算怎么办？交给卡迪德，这件事情必须他去做才行。不过现在的问题是，那片区域的空洞还没有形成，而且不仅是我们，还有其他国家的特种部队也要向那个方位涌去，恐怕我们的行动有些麻烦。的确是有些麻烦。云霄叹了一口气。毕竟所有的国家都不是那么齐心的。据情报说，有的国家科学家来这儿就是为了打开空洞的秘密，他们觉得这是唯一一个和域外世界接触的机会。吃饱了撑着了，哼。叶浩轩冷哼了一声。那些家伙们是不知道域外世界到底有多可怕吧。他们和对方接触，首先得确定他们自己不让对方给吞了。他们不知道这一次事情有多严重，如果没错的话，结界一旦打开一个漏洞，紧接着就是那个世界的人开进来，然后就是一场国际性的危机。高层没有和其他国家的高层沟通吗？有沟通，但大家都各怀心思，这件事情还是要看我们的拳头硬不硬。快点结束这里的事情，我们向那个区域进发，这一次我们的任务比较多。我清楚，明天药材够了之后，再过两天我们就到达目的地了，到时候驻扎在那里，再好好的跟那些国家们玩。叶医生，卡迪德说要见你。一名士兵跑过来报告。好的，我知道了，我马上就去。叶浩轩点点头，他站起来。看来卡迪德已经得到消息了，我去会会他。卡迪德还是那副不紧不慢的样子。他看到叶浩轩之后，冲叶浩轩微微的点点头，然后道，医生今天去圣山有收获吧？你不是都知道了吗？你还要问我？叶浩轩笑了笑。的确啊，我今天是在那里遇到了一些情况。我需要光明之晶。卡迪德向叶浩轩伸出手。医生，请你谅解，这东西一定要在我手上才行。你现在的能力不足以保护得了这东西。叶浩轩看着卡迪德，我觉得这东西还是在我的手里比较安心一点。不不不，有些情况你不了解。卡迪德摇摇头道，我是光明之神的一缕分神化身，光明之晶与我息息相关，也只有在我的身边，也只有我送到那个特定的地点，才能把漏洞给补上的。而且我需要用我的血去滋养这个水晶，不到一定的时间它不会发出原有的功效的，所以你必须给我。你用你的血来养它？叶浩轩的神色有些古怪。
他看了看卡迪德的身体道，你得确定你的身体能不能承受得了。能受得了。你也清楚这一次的危机有多严重，你也知道三千世界那边到底是些什么东西。如果那个世界的先遣部队突破了那层屏障，那么这个世界将会陷落，而光明之神无数年前的苦心将会彻底的不复存在，所以你要清楚这件事情的严重性。我当然清楚这件事情的严重性，叶浩玄想了想，不过我觉得你不足以保护这东西。除了我还会有人知道这东西的存在吗？这个世界没有那么单纯，叶浩玄笑了笑，而且我觉得这水晶不仅仅只能补上一个漏洞吧。当然不止，它的力量让所有的人都感觉到可怕，而且卡迪德犹豫了一下，你也知道在远古那场大战中，西欧神话中的诸神选择的是逃避，他们在地球之外有自己的空间，他们都躲在了空间里面，所以我们与这个世界隔绝了以后，他们再也没有办法回到地球来。但是光明之神的水晶拥有光明之神一生的力量，它可以让那些神逐渐地降临到这个世界上，但水晶现世他们应该不知道，所以我相信我有能力保护得了他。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好主意。叶浩玄想了想，你相信吗？我的水晶前面给你，后面你就会被人夺走，而且你还会因此引来杀身之祸，所以我现在不能给你，等到了你的地盘之后再说吧。可是卡迪德犹豫了一下，这样做的话我无法用我的血分养水晶，如果到时候漏洞大开的话，我们将无法及时的补上漏洞。据华夏的卫星监测，那个区域已经出现了暗能量，也就是说现在漏洞随时都能打开，现在就算是给你，你的时间恐怕也不会够了。那怎么办？卡迪德傻眼了。凉拌。叶浩轩耸耸肩膀，对于这些事情是谁都没有办法的，所以我们现在只能走一步说一步了。另外光明水晶到达你老家之后我会给你的，但是现在还不行，我觉得似乎已经有人盯上我们了。好吧。卡迪德也不争辩，因为他知道叶浩轩不会骗他，而叶浩轩也没有必要骗他。他点头道，那我们得尽快了，毕竟那件事情才是最重要的。最多在这里待两天，我们的维和部队和医疗小组必须是要人看起来在这里没有其他的目的才行。好吧，我理解。你们国与国之间的事情我管不着。卡迪德叹了一口气，我所在意的就是水晶能不能按时送到指定的地点，我能不能补上那个漏洞。如果你能补上呢？我想不仅仅只是补上那么简单吧。我能补上，光明之神将会重生，借助我的躯体重生，到那时候这个世界上将不再会有黑暗。听着，叶浩轩的神色变得有些严肃了起来，让一个神重生并不是什么好事，我们谁也不知道神的思想是怎么样的。光明之神没有私心，卡迪德有些激动地说，我相信他到这个世界上来是带给我们光明的，请你不要侮辱我心中的神。事实上你就是他的化身。叶浩轩摇摇头，好了，我知道你的思想都是来自于他，我对你说什么你都听不进去，但是这件事情真心的还是希望你能好好想想，等你想清楚是怎么回事以后再说。另外我会尽快的到你的家乡那里，据说你父亲那里的治安条件还行，我们到时候再说。好的。卡迪德平静了下来，他歉意地说，不好意思
我刚才有些失态了，不要介意，我平时不是这样的。因为我们所谈到的话题扯到了光明之神，严格来说你就是光明之神，所以你激动一点也是正常的。叶浩轩无所谓地笑了笑，然后转身离开。夜更深了，叶浩轩翻来覆去地睡不着，突然他听到了一阵悦耳的笛声，这个笛声仿佛就像是在他耳朵边响起来一般。他一咕噜爬了起来，然后走出了帐篷，开始去寻找笛声所在的方向。顺着声音传来的地方，叶浩轩迅速地奔出了七八里。只见在路边的一块巨石上，一名白衣飘飘的女子坐在那块石头上，她手里哼着一把笛子，正在吹着。见叶浩轩过来，他停止了手里的动作，看向叶浩轩。借着月光，依稀还能看到他清秀的面孔。是龙女，龙鳞中那个派来协助叶浩轩的那个女人。她在巨石上轻轻地一跃而下，一双赤足踩在柔软的草地上，然后她缓缓地向叶浩轩走来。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叶浩轩看了龙女一眼。你在哪里，我就在哪里。龙女淡淡地说。这是龙鳞派给我的任务。好吧，叶浩轩无奈地说。我怎么有几分让人监视的感觉呢？我没有监视你的意思。龙女瞥了一眼叶浩轩。也没有这个必要。哪怕就算是监视你，你也要清楚，我们龙族的所作所为，全部都是为了这个世界。我知道你们是拯救世界的，可是你也不用天天挂在嘴边吧。叶浩轩笑了笑。我想今天发生的事情，你已经知道了吧？知道了。龙女淡淡地回应道。水晶的事情我也知道。而且我们已经确定，结界的漏洞已经被对方知道了。或许过不了多久，就会有一些特殊的生物从那里面出来探路。这些生物会把这个世界上的一切返回到他们所在的那个世界。等他们全部掌握了我们的消息以后，就会利用这个漏洞攻入我们这个世界。所以我必须用水晶堵住那个漏洞，对吗？叶浩轩点头道。这个我知道，我会尽快地落实这边的事情。如果不出意外，后天我们的大部队就会驻扎到那里的。记着，这一次不仅仅是人们，还有其他四个国家的特种部队，而且他们其中还拥有最强大的单兵作战系统，也有最强大的特种部队，而且他们的目的与我们不一样，所以我们这一次面对的敌人很强大，你要做到心中有数才行。我清楚。叶浩轩点头。必要的时候联系我。龙女扔给叶浩轩一颗红色的石头。找我的时候捏碎这块石头，我就会过来的。龙女说完，一步向前踏出，而在她周边的景物颇有几分风云变幻的感觉，她很快便消失在了叶浩轩的眼前。叶浩轩摇摇头，事情貌似有些变得越来越复杂了呀。他收好了那块联系龙女的石头，然后转身离开，一夜无话。第二天一大早，所有人便全部起来了。这个地方的热伤风疫情蔓延得很严重，患病的人很多。本来队伍来这里的时候是无声无息的，但是现在附近很多村庄和部落的人都得知这里能治病，所以大几千号的人在这里等着看病呢。云霄派出了队伍，
由维和队员还有医疗小组的人组成，开着两辆卡车，浩浩荡荡地向山区进发了。他们手里有草药的一手资料，只要今天再去一趟，日后的草药用度便够了。